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就来直接试玩这个 Nintendo 的 Monster Hunter。然后对我来讲，Monster Hunter 不陌生啊，因为我蛮喜欢玩的，然后也玩过前几代，所以一来呢，我觉得就直接来看一下它的武器方面有什么跟前几代有什么不同啊。首先一来看到就是有大刀，然后太刀、短剑、双刀，这些都蛮普通啊。照常来说，我都是会玩太刀啊，因为我习惯了玩太刀，然后也比较容易控制。可是过后我就发现到它有一个这个新的武器哦，然后大概有去看了读了一下它的 description 啊，是讲可以控制昆虫哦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来试玩看一下哦。我应该玩这个游戏的话，只会拍一些收集材料那些全部都会 skip 掉，就是打小 boss， 每一个不同的 boss 都会拍给你们看，然后体验不同的武器。所以首先一来我们就应该只可以接一星的任务，可是一星任务我大概看了啊，都是收集东西为多，然后有这个是打这个啊，打什么？打那个抹草，啊真的是要抹草，我不懂怎么很像骂出口一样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去打看这个哦，然后也顺便体验一下这把我没有用过的武器啊，然后就开始吧。OK， 进来了。一来，我们打猎之前都会来这边拿这个补给啊，免费的东西，拿完它不拿白不拿嘛。拿了过后，哎呦，按到蹲，然后我们就吃一点肉，然后控制方面不是很熟悉，因为之前没有用过Nintendo玩 Monster Hunter，所以我们再开始看一下这把武器是怎样用的。OK， 应该是打着字，所以我们直接过去打打看。这把怎么用啊？不错一下感觉。哇，这把武器的速度很快一下，就是不懂它讲。哦，可以跳，不错不错，很帅一下。不懂它讲，诶，好像可以射东西上，这样。我射了什么过去？不知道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是很会控制。哦，还会打人呢。可以。哦，有射一个蜜蜂过去吧，应该算是。打看吧。那边还有一只。OK。所以我应该是需要一点时间来熟悉这些连招，有这个魔鬼镜头，然后挖下身上的东西先。我们先在空地练一下这个连招，所以，然后目前为止我研究到是可以这样子，普通连击 ，OK， 然后还有这个，这也是算连击吧。然后还有一个是你可以射猛龙的时候，不懂射摸出来射看。我不知道射什么东西，然后可以跳，应该就没有啊。这个武器暂时我发现到是这样子吧，之后如果有研究到什么新的东西，再展示给大家看。还是打这个，刚刚我打错了是吧？哦，我又吃到，我一直按到吃东西啊，不习惯那个控制。啊，有那些很厉害玩 Monster Hunter 啊，应该在骂着我。老你这样烂你就不要玩啊！会玩你就不要玩。我不按到什么东西？我自己都不懂按到什么东西，我就飞起来像挺一样。哇，它可以跳起来打哦，试多一轮，好像挺这样。
飘起来再打。诶，不可以啊！我不知道刚才怎么按到。为什么打不死这样的这些怪？这样难打咩？这些怪？这不是一星任务吗？还是我太烂了？这些怪好难打、哦。因为我这把武器很烂啊，不知道哎。加油你们！然后把他们都打死了。刚刚跳起来真的可以，刚刚真的可以，可是不懂是怎样按的。刚刚真的不能讲飞起来。诶，打 ，OK， 还有5只要打开喽。哦哦，刚刚我下面那个能量条满的时候，我按这个好像可以闪躲一下，没关系，给我一点时间，以后我一定可以展现到很强啊，应该。OK， 这里有什么东西可以按？这个是怎样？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可以按，走吧。那有个尸体。诶，有东西没有拿到，不用紧。OK， 这边还有几只，打掉好像。哎，我又按到，太习惯按这个 Y 了。哦，我又不能想跳起来，真的。没关系。好难用啊，这把武器，瞬间觉得，还是下次玩开刀吧。哇，这一代的那个小怪感觉都很难打。如果之后打 BOSS， 不管他打到几时，我的刀好像不锋利了啊。然后要打出个几之前，我就摸一下刀啊。啊，你看那个下面的能量条满了，然后我这个时候我按，啊，就可以这样子，有点翻滚这样吧。哇，这小怪真的有点难打。磨一下刀吧。一星任务就没有什么那些 boss 可以给你们看哦，所以就让你们打一下小怪，顺便看这个新武器啊。可是感觉没有很好用的感觉，这小怪会逃走，我要讲上去，可以过上去，也不行哎，他讲上去，我他下来了，没关系，下一个。哦，这小怪这一代啊都比较感觉比较难打，不懂是不是这把武器的问题，我也不知道。还有几只？我们看一下，还有最后一只吧。
就过完了这个任务。他出来了，自己出来了。被玩到又按错了。出其他奇怪的。让我试了一下这个射这个蹦子模式，感觉好像真的没有什么。有啊，然后他身上就会有一个像萤火虫这样的东西吧，在他身上我也不懂会有什么效果，可能之后会懂吧。懂了再跟你们说。OK， 差不多就打完了一个任务，然后下一个影片应该就可以直接进入主题吧。这一个影片应该会比较闷，我也还在体验着，之后自己会稍微练一下啦。然后下一个影片我们就会直接打第一个小 boss 吧。好，谢谢你们，拜拜。